各位早晨，欢迎收看这节新闻，我容嘉耀。天文台在清晨6:20取消所有热带气旋警告信号。热带风暴尼格减弱为热带低气压，集结在广州以南大约100公里，预料向西北偏西移动，时速大约10公里，横过广东西部，逐渐减弱。受它的外围雨带影响，今日仍然有几阵骤雨。朝早在港铁观塘站秩序大致正常。有市民說一早有心理準備，睡醒覺之後要如常上工上學。有市民就認為天文台今次發布訊息及時，也都有學生對於今日不用停課感到高興。很開心，考試不用星期日回來考。天文台透過新聞發布的消息其實都 很清楚，也都很容易讓市民可以預計到何時即需要出門考那些。三號風球就掛得很久，但是那些八號風球呢就短了少少，都啱嘅，即係夜晚落，咁日頭啲人就可以翻工啊嘛。尼格喺凌晨2點最接近本港，而喺凌晨時分，天文台亦都一度發出黃色暴雨警告。尼格午夜過後逐漸逼近，凌晨2點最接近本港，喺40公里外掠過。風向亦都由東北轉為東南，紅磡碼頭變成當風位，對出的海面一浪接一浪。維港內的水位普遍較原本的潮汐預測高大約半米，雨在深夜亦都未有停過。較早時午夜前後，風主要由東北方吹嚟，杏花村海旁食正强风，原本在岸边打卡的市民都要先避一避雨，站在海边担住遮都没用，不时有浪拍上岸边。我觉得今次的风都挺劲的，今年来讲，但是浪就 OK 啦，还好。浪都犀利，剛才都在那個渠道都湧了上來，都有點害怕，不過我每晚都要散步，所以照行咯。杏花村的風勢是越來越大的，目前我現在站在這個位置，其實本身是連站都站不穩的，要好像我這樣前後腳或者閘馬才叫做稍微站得穩的質。維港兩岸多個監測站，包括北角、中環碼頭和尖沙咀天星碼頭等等，夜間都持續錄得每小時40公里以上的強風。尼格大部分時間維持時速10公里而近香港。旺角的市面昨晚就較海邊的地區平靜，驟雨下仍然有人在街上面漫步，連他都要放風。冇辦法，其實他要下來我習慣了，十號風球都要嚟，即係之前啲八號咧打到啲風砰砰聲咁嚟，啲窗震曬噶嘛，乜嘢事都冇。今次個風好散啊！我哋仲出嚟食飯。天文台話，雖然尼格逐漸遠離同埋減弱，但係提醒市民繼續要小心。受到尼格同埋東北季候風嘅共同影響，海面有非常大浪及湧浪，市民應該遠離岸邊，同埋停止所有嘅水上活動。風暴下多區都有冧樹，其中在黃竹坑秀山村道，一棵冧樹攔住了道路，消防要出動清理。無線電視記者彭榮熙報導。教育局宣布，幼稚園上晝班和全日班以及部分特殊學校，包括肢體傷殘、智障兒童學校停課。天文台取消所有信號，幼稚園下晝班恢復上堂。而澳門在朝早7點改發3號風球。氣象局說，尼格已經在珠海市香洲區登陸，考慮到尼格對澳門威脅降低，當局朝早7點改發3號風球，取消所有風暴潮警告。
美國聯邦儲備局加息之後，香港金融管理局亦都跟隨調高一項指標利率。金融管理局的貼現窗基本利率調高四分三厘，去到 4.25 厘，加幅與聯儲局相同。貼現窗基本利率是銀行向金融管理局緊急借入資金時候需要支付的利息水平。有策略師就估計，美國由現在到明年或者合共再加息一厘，但香港銀行業未必完全跟隨，避免加劇樓市的壓力。P 啦，始終因為可能對市場，尤其是對樓市啦，對好多唔同嘅買家都會係帶嚟嘅影響比較大，咁所以盡可能咧個 P 嘅加幅咧都可能唔想咁多，到最後個 P 去到最後咧，可能就未必會升得超過六以上嘅，反而就會用其他措施，例如話 H 岸嘅封頂利率可能可以上得快啲。轉睇下即日開始，政府進一步放寬防疫措施。午夜過後，食肆、酒吧、夜店的營業和堂食時間限制取消，有食肆放寬第一日提供通宵堂食，但話風暴之下食客不太多。政府轄下包括郊野公園和康文署的燒烤場亦都會重開，酒店、會展等舉行多用途活動的場地包括婚宴，在台上面影相的時候可以不用戴口罩。五至十一歲小朋友由昨日開始可以打兒童伏必泰疫苗。有醫生說打兒童版伏必泰和早前稀釋之後的成人配方一樣。同用成人版伏必泰不同，兒童版的是橙色，意味五至十一歲兒童接種伏必泰無需再稀釋成人版。不過同成人打針一樣，針劑要經生理鹽水稀釋後，溫室存放時間比成人版長6個鐘去到12個鐘，同樣有10微克 mRNA 有效疫苗成分。19,000劑兒童版伏必泰早前已經抵港，可以在香港兒童醫院、港兒醫院、中文大學醫院和葵涌林士德體育館接種。醫生說兒童版接種更有效率，接種過程間距副作用和之前一樣，家長無需擔心。外國佢哋嘅一個數據，我哋見到咧，其實同成人版打嗰個伏必泰嗰、那個即係嗰個數據咧，其實十分之相似。好多都係一啲好短暫、好輕微嘅副作用，例如佢哋打針嗰個位置可能會有啲腫痛啦，又或者係有一啲輕微嘅發燒啦。咁嗰啲係講緊係一兩日內就已經可以散噶啦。大概十個十幾個小朋友入邊會有一個有呢啲咁樣嘅輕微副作用咯。他說第五波疫情至今已經有9個11歲以下確診兒童離世，過去兩個月有大約11宗兒童危殆個案，未完成接種的兒童感染後大機會出現腦炎、思考症等等，呼籲小朋友盡快打針。時間是真的一個很緊要的一個因素，因為其實現在冬季流感季節嚟緊，最怕就是如果他同時中到這個流感，一個嚴重的流感的話，那我們是情況是令人十分之擔憂。醫生提醒，由於小朋友注射伏必泰疫苗的位置是大髀，如果他們來打針，最好都是穿回一些鬆身一點的裙或者褲，方便接種。無線電視記者鄧傑瑩報道。政府說早前外訪沙特時候確診的財政司司長陳茂波，星期二抵港之後核酸檢測陽性，但 CT 值屬於康復個案範圍，無需隔離，亦都不受紅碼限制。政府發言人說，衛生防護中心審視陳茂波的臨床情況，包括沒有病徵、登機前快測陰性，評估屬於康復個案，說他出席國際金融峰會需要遵守其他適用在海外來港參加者的措施，亦都不會參與宴會。發言人說，由9月底到今個星期二，有455個入境人士申報曾經在3個月之內感染新冠病毒，登機之前快測陰性，抵港時候核酸呈陽性，有關人士沒有病徵 ，CT 值相對比較高。經衛生署評估，為應不具傳染性的康復個案，不列作輸入確診輸入個案，無需接受隔離和不受紅碼限制。加拿大廣播公司宣布，鑑於多次向中方申請記者工作簽證未獲回覆，決定關閉在北京的辦事處。加拿大广播公司新闻总编辑芬农星期三说，
公司自2020年10月开始，为了一个记者的工作签证，多次同中国驻蒙特利尔总领事馆沟通，去到今年4月又为了这件事去信中国驻加拿大大使松培武，确认中方收到信件，但是对方一直没有回音。随着新冠疫情持续同中国封城，加拿大广播公司最后一位驻北京记者返国后，只是曾在2022年北京冬奥期间再派记者返回去北京采访。芬农说，记者没办法取得工作签证，就没办法在中国长期工作。如果能够在另一个欢迎记者并尊重新闻监督的地方设立办事处，保留一个空置的分社，就毫无意义。芬农强调，关闭北京分社是迫于无奈，希望中国有一日可以再对他们的记者开放，正如希望俄罗斯有一日会重新考虑驱逐记者的决定。今年5月，俄罗斯关闭加拿大广播公司驻当地的分社，以报复加拿大关闭俄罗斯国家电视台今日俄罗斯在当地的办事处。中国驻加拿大大使馆和驻蒙特利尔总领事馆未有就此事作出回应。无线电视记者关可维报道。星岛日报报道，初中公民经济与社会科将会在春年起试行，第二年正式推行。教育局昨日为教科书出版社举行简介会，介绍新科课程大纲和课本送审等的具体细节。据悉，当局以复检课本内容为由，要求出版社在春年6月将新科中一课本送审，意味首批课本只是7个月编制，较一般需时一年到一年半短。有出版社坦言，新科课程涉及国家安全、政制发展等的内容，不单止送审时间紧迫，课本既要浅白又要完整，有一定的挑战。文汇报报道，八号风球尼格寻日吹袭香港。文汇报采访新界西洪水桥一带猪栏租客，那里几十年前住的是猪，今日住的却是人。蜗居猪栏近7年的李先生说，每次打风对他们来讲都是恐怖时刻。由于房屋几乎全部由铁皮和木板间隔而成，狂风经窗边门罅吹入屋，雨水渗屋，甚至有触电的危机。有义工说，那处居民收入低微，食物都是很宝贵的资源，但是香港社会大多将关注目光放在市区劏房，甚少有人关注这些住户的苦况。到中华亮影时间，北京郊区一条百年古村落，曾经用于存放皇家建筑材料，如今经过重建，被评为是北京最美乡村。一起看看。小桥流水，绿树红房，水鸟上扬，在北京通州区张家湾镇的皇家新村，处处都渗透着历史文化的气息。由于毗邻京杭大运河，在明朝永乐年间建设北京，这里曾经是储存皇家御用木材和石材的地方，故而得名皇木厂。村内有五层塔楼、600年槐树以及巨型花斑石，见证岁月的流逝。自1997年开始，皇木厂村展开旧区改造以及文物保护工程，有海归建筑师参与其中。我们之前几个人是在英国留学学建筑的，然后回来之后觉得中国的这些乡村发展啊，包括城市更新都挺有意思的。这个村我第一次来会感觉有老的城楼，有这种竹子，然后有很新的人，有很年轻的人，所以觉得很有意思。皇木厂村先后投资2亿5千万人民币，一共建成668栋别墅和23栋公寓式住宅，被村民入住和发展乡村旅游。同时加强绿化，种植56种花草树木，又致力保护古迹以及推展现代社区转型。
这边更多的是一个文化冲突的文化融合的事情。哪怕说我们有一些新的现代的形式语言进来，我们都尽量用当地的材料去做、去完成、去实现它。那它自然而然就是一个更能去跟村子结合、跟自然结合的一个状态，而不是说我做了一座孤岛在这儿。黄木厂村先后获评为北京最美乡村以及国家森林乡村，至今接待超过26000个海内外游客。无线电视记者廖淑仪报道。黑龙江哈尔滨市档案馆近日启动历史档案抢救修复工程，同历史进行时空对话。哈尔滨市档案馆的历史档案资源，由20世纪初到1946年4月28号哈尔滨解放之前形成的纸本档案构成。由于生成年代相对久远，原保存条件不佳等的因素，部分档案发毛，有些页面黐埋一起变成了档案砖。近日第一次启动历史档案抢救修复工程。这次被修复受损的档案呢，大约有30多卷，3400多页，是民国时期哈尔滨市市政局全宗、哈尔滨市政公署全宗等重要的有一定历史价值的历史档案。此次修复受损档案，就是为了还原已丢失的历史信息，是一项与时间赛跑的任务。每一页档案修复的背后，都是几十次的谨慎尝试。每一次指尖的挥动，都是对修复人员专业和技术水平的考验。对档案纸张喷水时要十分小心，有的地方也会用一些针对性药物去除污渍，这些方法都需要专业人员反复试验，药剂浓度比例、时间长短等，在处理这些问题上，我们必须手劲要轻，动作要快。据了解，馆藏受损的档案砖总有77卷，馆方决定以3年时间修复这部分档案。无线电视记者林可盈报道。河北有一个非遗扎染技艺传承人在职业技术学院任教，将扎染同现代生活相结合，令他历久弥新。黄博是秦皇岛市海港区非遗扎染技艺传承人，目前在秦皇岛职业技术学院环境艺术设计专业教扎染技艺。在教学过程当中，他将传统扎染技艺融入课堂，并注重引导学生循序渐进，将所学的知识应用到作品设计入面。从一个手绢到一条围巾，再到一套茶席，最后到一个室内软装的，包括床单、被罩、抱枕等等，循序渐进，从简单到难，让学生们体会到学习的乐趣。黄博话：即使运用同样的扎染技法，但是绑扎过程的松紧、染料颜色的浓淡、加热固色时间的长短，都会形成不同的花纹图案，所以每件作品都是独一无二。而学生经过系统学习之后，已经懂得自己去染各种纺织品。通过今天的学习，我们可以染出不规则的图形纹理，可以用自己染的布做衣物和手袋。教学之余，黄博亦都会尝试将扎染技艺同现代生活相互结合，在作品入面加入传统用色以外的颜色。他仲计划尝试将扎染同藤艺、器皿等结合，令到传统工艺更加能够融入现代生活。无线电视记者冯庆会报道。呢次中华略警报道员。欢迎收看开市第一击，先同大家跟进下外围方面。美联储一如预期再加息3/4厘，不过主席鲍威尔表示，利率最终可能会调高到高过9月议息的时候的预测水平，拖累美股先升后急跌，道指早段曾经升超过400点，收市要跌超过500点，跌幅超过1%，纳指更加跌超过3%。至于港股这一边，恒指连续两日反弹之后，今朝早要低开349点，最新跌幅略为收窄，跌紧305点，报15524点，成交超过36亿。恒指期货11月跌紧283点，12月跌紧289点，成交超过10000张。
活跃港股，腾讯跌超过2%，报225.8；阿里巴巴64.2，跌3.2；美团跌超过3%，报141.4；西一集团9.15，跌幅超过8%；友邦保险跌2毫子，报63.7。京东集团跌紧4.7，报156.9；中国联通升超过6%，报3.59；港交所跌1%以外，报232.6；药明生物38.6嘅现价跌紧1.3；新洲国际跌幅挨近2%，报喺57.7。恒生科技指数跌77点，报3079点。先同大家跟进下医药相关嘅股份。康希诺股价连升8日，累计升挨近2倍之后，公司发公告表示，外界关注江苏等地方开始用公司的新冠吸入式的疫苗，但是预期有关产品不会令到业绩大幅增长。今日股价呢要回吐去到2成2以外，报109元。至于歌丽制药开发的新冠口服药申请美国的新药临床试验，昨日股价升到2成1以外，今日都要回吐9%过外，报2.85元。至于其他3只有份参与新研发一个新冠疫苗或者口服药的股份，昨日都有些支持的，不过今日都是要回吐。当中复星医药跌1.3，报22.5元；三叶草生物跌幅挨近9%，报2.17；开拓药业挨近4% 的跌幅，报在13.52。八隻神州公布旗下一款用在治疗成人淋巴癌的一个药物获得欧盟委员会批准使用，见到八隻神州股份向上升到2%以外，报在108.6；而中联通和腾讯获批设一个合营公司，主要从事分发网络和边缘计算的业务，中联通升幅有50%以外，报在3.55元。而百威亚太计划今个月起上调高端和超高端的啤酒产品价格，百威亚太暂时股价没有移动，报18.2的现价。而富士康第三季业绩由盈转亏，蚀挨近$15,000,000，并且预期成年的亏损会超过$5,600,000，主要都是受到消费需求减弱、手机出货量持续下跌、内地疫情持续等等的不利影响。股价最新有挨近3% 的跌幅，报在6.8毫子。摸埋微盟集团啦，咁啊见到第三季 SaaS 嘅订单按年增长30%，广告毛收入按月都增长30%，股份有4.7%嘅升幅，报3.33毫。留意埋啲公用同收息股，美联储一如预期再加息3/4厘，但系主席鲍威尔就示意，出年持续加息嘅时间可能会比较长，而家佢系过早去到讨论暂停加息，令到美国国债之息率回升。咪睇睇咧，同啲利息走势相关嘅一啲股份啦，留意中电同埋煤气1%过外嘅跌幅，中电跌9毫子，报54.65元；煤气跌1毫二，报6.25元。电能实业要跌1毫半子，报37.9；长江基建跌幅挨近2%，报37.5毫半；领展跌5毫子，报48.8。昨日多隻內房股反彈，留意龍湖啦，咁啊見到控股股東繼續增持股份同埋買翻公司嘅票據。昨日股價反彈挨近19%，咁啊最新就偏軟跌4仙，報12.8。碧桂園昨日都升到13%到，咁啊見到今日咧咪有2%過外嘅回吐，報係1.17。另外都留意啊，中国银保监会副主席萧远昨日在国际金融领袖投资峰会上面表示，内房板块现在的情况稳定，银保监会有信心银行业在房地产市场的风险暴露仍然继续都是处于一个低的水平。板面上其余3只的内房股暂时个别发展，旭辉控股升1仙，报4.35毫。中海外发展跌1.2毫，报15.08元。华润置地跌幅挨近2%，报25.6。呢次黑市第一击报道员周伟。
國際金融領袖投資峰會在香港舉行。行政長官李家超致辭說，香港連接內地和全球的獨特優勢無可取代。金管局總裁財余偉文就說，最近是金管局成立30周年，可能是一個好時機再辦一次峰會。國際金融領袖投資峰會朝早在中環四季酒店大禮堂舉行，行政長官李家超朝早9點之前到場，財政司司長陳茂波亦都現身出席，本地多位金融界、政商界的人士都有出席。貴人出門招風雨， So I see the wind and rain outside, but I think it's an acknowledgement of the very important role that you all are playing in the global financial sector.期间无论是台上面的演讲嘉宾，包括特首李家超或者台下面的与会者，都没有戴口罩。Hong Kong remains the only place in the world where the global advantage and the China advantage come together in a single city. This unique convergence makes Hong Kong the irreplaceable connection between the mainland and the rest of the world.陳茂波就話：本港會善用超級聯繫人嘅角色。The potential and opportunities of Hong Kong as an IFC is just boundless. Thanks to the unique connectivity with the mainland and the world, we are determined to excel in many areas. Among them, our fundraising platforms, our role in renminbi internationalization.The unique connect schemes with the mainland, asset and wealth management, center for risk and corporate treasury management, and much more. 余伟文说，峰会有大概250个参加者，超过100间国际金融机构，超过一半来自海外，当中大概40人是行政总裁或者主席。收到很多他们的反应，就是很高兴可以回来香港。其實呢一個係亦都好好嘅機會咧，俾佢哋親身嚟感受到香港嘅活力同埋動力。峰會星期四將會繼續移師中環交易廣場舉行。無線電視記者楊培斯報道。警方廣安處以煽動罪拘捕一個男人，今日將會喺西九龍裁判法院提堂。據了解，佢係香港獨立黨成員。消息話，警方搜查了被捕男人在大嶼山的住所和在紅磡租用的酒店房，並檢獲懷疑犯案用的電子通訊工具。警方調查發現，那個男人涉嫌由2019年9月至今多次在網上發布具煽動意圖的貼文，發起眾籌籌集軍費，以及在外國政府網站發出請願，呼籲出兵協助港獨。由大陸送給台北市動物園的大熊貓團團懷疑患上腦瘤，兩個大陸專家抵達台灣探望。動物園說，兩個專家贊同現階段的診斷和治療方案。四川大熊貓保護研究中心兩名專家吳紅林和魏明星期二夜晚飛抵台灣，隨即到台北市動物園，透過閉路電視畫面了解團團的狀況。第二日朝早，两个人再到动物园亲身探望团团，参与喂食药物、日常训练等等。动物园下午举行记者会交代情况。园方话，目前对团团采用舒缓治疗，而两名专家探视之后，亦都赞同现阶段的诊断和治疗方法。园方又话，大陆专家要在台湾执行兽医业务，必须经过申请。若果同台湾的医疗顾问团三方会诊之后，认为团团需要做手术，并且适合由大陆专家负责的话，会立即提出申请。年18岁的雄性大熊猫团团早前怀疑患上恶性脑肿瘤，而动物园同大陆专家保持联络，但是近期病情不稳定，动物园申请派大陆专家到台湾探视。无线电视记者曹家永报道。广东佛山金箔锻造技艺是中国南方传统金箔业的代表。驻广州记者周俊峰去睇过。打造出比纸咁薄的金箔，需要经过熔金、打铁、切薄等11道工序，一共7日的时间。90后的吴伟全是佛山金箔锻造技艺第三代传承人，他每日用的这个锤有10几公斤重，1000度嘅温下，咁你要连3个月嘅时间，你先会有嗰个力喺度。啱啱拉出嚟咧，佢系得个手指尾咁阔嘅啫，
就算比咁闊，咁開始咧就打叻嘅話咧就要打一日左右啦，咁就可以打到大概一個手板。佢雖然自細聽住呢啲敲打聲長大，但最初並唔願意傳承技藝。每一個工序其實學習嘅時間都起碼都要三個月到半年嘅時間先至有辦法去學到。咁一個後生仔講真，佢係冇咁嘅耐性去學呢樣嘢嘅。直到有一次佢爸爸突然受傷打唔喐金箔，令佢改變咗主意。冇人幫佢就做唔落去啦，一做唔落去，廠裏邊啲人咧就會停曬工。咁去到嗰個刻就會諗到，哇！如果我突然間真係再有第二次嘅點算咧？咁樣都會說服自己去跟每一個工序，跟住去學，跟住有陣時佢真係需要幫手嘅時候，我就會去幫到手咯。為咗令更多人知道同埋延續技藝，佢由以往只係製作金箔成品，到而家會喺佛像、雕像、梳等嘅物件貼上金箔，並且喺網上宣傳。要了解打造出嚟嘅金箔作用啦，吴伟全亦都会定期举办一啲嘅体验课程，等嚟到嘅人啦可以亲自喺桂花叶上面贴上金箔，等更加多嘅人啦可以了解呢一项非遗背后嘅意义。无线电视驻广州记者周俊峰报道。星岛日报社论：国际金融领袖投资峰会喺风雨之下有序咁举行。港府用行動展現出香港的韌性和活力，對外釋出香港回來了。經濟正是逐漸回復正常的信號，再次證明香港擁有背靠內地的獨特優勢。即使面對西方的打壓和外媒抹黑，其國際金融中心地位依然屹立不倒。明報社評：昨日舉行的國際金融領袖投資峰會成為外資大班與中央以及本港財金官員的交流平台。外資眼中，投資香港代表投資中國前景。有與會大行負責人表示看好中國市場。然而，地緣政治風險以及對內地政策的不了解，的確影響一些投資者的研判。當局有必要多作解說，避免誤解。經濟日報社評：環球多達250個財金官員昨日按計劃聚首國際金融領袖峰會，深入剖析國際市場變數。中國政策走向等重大議題親身擦亮了本港金融中心的招牌。港府更要總結成功經驗，為創科、生化等重點行業延伸制定更寬鬆入境安排，一步步爭取邁向真正的復常。轉頭有其他消息。